冬天总是喉咙不舒服，您在家可以做点金桔膏，喉咙干痒的时候喝特别管用。金桔里面加点盐，用清水清洗干净，然后切成片，加一勺冰糖拌匀，让金桔稍微出点水，然后倒入不粘锅中，用小火炒，慢慢的炒，让金桔中的水分蒸发掉。金桔膏熬得越干，存储的时间就越长，像这样就可以啦。然后倒入无油无水的容器中冷藏存放，喉咙干痒的时候喝上1小杯，很管用哦。关注我，和你分享更多美食小技巧。